大家好，我是陈老师，我在2003年到 Bedford School 教书教中文。那我们现在的学生有讲广东话的，也有讲普通话的，但是我最高兴的是有很多英国的学生，不仅仅是英国的，也有从德国还有俄国不同的国家来的学生学习中文。欢迎大家有空来参加我们中文社团的活动，谢谢，再见 ，Goodbye。